《二星岛日报》失落的文明，二零一五年七月八日专栏。E 零六医心集增泛光对瑞龙任 B 碧海沙滩吃午饭，还有阵阵海风和美味的食物，生活的节奏一下子放慢了。一顿饭吃了三小时，吃过了饭，我想睡一觉，到海滩去找沙滩椅，可都给占了，只好开车到另一个沙滩。 到了另一个黑沙滩佩里萨，滩上放满了沙滩椅，很多前排的椅子空呼。C，我们渐而仔晒太阳，休息一会才下水去。水冷，只能在水岸聊一会，便了上来晒太阳，望光 J 海，全无阻挡的海天一色。有几只游艇在近岸游弋，天空变得深蓝，暮色已近，太阳收了，便有汗意。 得开车回旅馆去。费拉市中心那夜人潮如织，非常热闹，不知从哪奥卡 X 那么多游客，随便酒家馆子吃顿晚饭，便回旅馆去。第二天起来，开车去红沙滩，原来就在阿克罗提利维 Ancient Crater 附近。据旅游书所在阿克罗提利维。 可能是柏拉图在其克里特阿斯及提马鲁斯提及的消失了的亚特兰蒂斯，在柏拉图的著作中提及，他是从梭伦的后人 Crusius 那圈巨嚣加飘特兰蒂斯的传说，有埃及先知告诉梭伦，在他出生前九百多年，海格力斯之处，直布洛陀海峡对面有个很大的岛，人们可以从那八其他岛聚。 那些岛屿的对面是海洋，包围澳收亚整块陆地亚特兰蒂斯王国。当时亚特兰蒂斯正要跟雅典开战，却遇到地震和水灾，一夜间完全没入海底。到底这个传说有高度文明的城市为处何方呢？不同的学者抱有不同的说法。出于对远古人类活动的好奇，我立即把车泊好，入遗址参观。 入场费为五欧罗，入场券印刷精美，是出土壁画部分上有燕双飞及三朵花，还送上参观指引小册子。小册子也印上了几张出土壁画，如渔夫和风景。据说今日开放给游人观赏的遗址，可能只是整个城市的一部分。今天已建了上盖保护出土的建筑物，进入遗址。 见到一个遗址模型图及简单的介绍，游人可沿通道为赤馀走一圈，也可以走进房子之间的通道贴近观赏壁画及珍贵文物。已移到费拉時前博物馆展出。乃与一、啊、见到数个很大画上花纹的陶罐，最高的房子有三层楼高，地底有排水通道，窗户依采光位而设。待逐次 n f k。 Netfigator.com